绚烂国庆烟火睽违20年，今年回归高雄释放，但因为防疫关系，现场只有2万观众能亲眼目睹。要是不想抽签，也能好好欣赏这缤纷夜空。高雄市府公布10大最佳观赏点。 包括中山大学和哈马星铁道园区，而西子湾和旗津附近也很适合。甚至市府建议能自己找秘密景点，像是自家屋顶阳台，不用担心有没有中签，也能欣赏烟火，甚至拍美照。只是想拍出最美烟火，以秋冬最常吹的东北风为例，千万别站在下风处，西南方向。你就是一样要站在上风处，就是跟它同样是在东北方向。对，那这样子就不会拍到烟尘哦，这是第一个重点。 那第二个重点就是快门速度，不管你今天是用手机也好，那相机也好，快门速度都设定在于3秒钟到6秒钟中间。拥有30年摄影经验专家透露拍摄秘诀，只要掌握得宜，即使用手机也能留下国庆夜最难忘回忆。巴拉新闻马先林博志台北采访报道。锁定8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小铃铛哦。